宜兰瓜哥吴彦廷站在灾情勘查车前，开心的和消防弟兄合影留念，因为他完成父亲和自己的愿望。就我同学，他也是队上的一员啊。我觉得警察跟消防都是一个很辛苦的工作、啊，就是拿生命去服务人民嘛。我觉得有过年过节，或是就捐个水饺给他们吃嘛。对啊，就大概之类的。这个是我爸的心愿呢、啊。就我爸说有赚钱就去帮助别人。人称宜兰瓜哥的吴彦廷是土生土长基隆人，经营水饺生意事业有成。疫情期间，他曾经捐助20000颗水饺给基隆市消防局，替防疫人员加油打气。疫情之后持续的做爱心，这次捐出100000元的休旅车，作为消防局灾情勘查之用。我们宜兰瓜哥吴彦廷先生，他事业有成，也非常的有爱心、他在110年呐、那个 COVID-19 疫情严峻的期间，捐赠我们20000颗水饺。那又在今年的消防节再次捐赠了水饺，那喂饱了我们同仁的胃，更温暖每位消防同仁的心。那我们董事长在知道这我们基隆啊小小巷道偏多，那为了方便我们同仁来执行灾情勘查等各项消防工作，便慷慨捐赠了灾情勘查车一辆。对于我们整个的防救灾工作有极大的注意，更强化了我们的灾害抢救效能。基隆因为多山特殊的地形，消防局这几年采购车辆都以勘查车为主。这辆新车配备有无线电、监视器及通讯设备，让指挥官能够在第一时间有效的调度车辆，提供必要的资源。那这一台车有配备警示器、警示灯，那无线电，另外也配备了那个微小的录影机，那到现场的话，它对于整个灾情啊，能够立即的回传，让我们指挥中心能够立即的掌握以来做应变。我们董事长宜兰瓜哥爱心不落人后，下一个目标希望能够捐赠水箱车，充实消防设备，让消防弟兄在救灾时没有后顾之忧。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。